嘉义县的溪口国小想要让学生会当了解在地文史，学校就专工设计行读的活动，带囡仔来百年旧家探访百年老店，希望学生会当进北故乡，增加认同。上面药材放上面，好放上面，他们就可以拿。伫传承5代有100万年历史的汉药仔店内底，向国小的学生囡仔来讲较早的故事。嘉义县溪口乡的溪口国小，带囡仔来行溪口100年的旧街仔，采访100年的老店，让因入捌在地故事。非常有年代感，古色古香的感觉。里面的中药材也是平常不太常见的东西，很有趣。为什么？因为可以认识更多东西。为了要让学生囡仔知影家己故乡的人文历史，溪口国小针对无同年岁的学生，拢有设计符合因的行读课程，要带因透过实际的体验，让学生有更较深的记忆。其实这时代拢较有会啊，因普通时啊较无习惯去面对讲囡仔，甲因介绍较有系统的部分来做介绍，所以咱就是透过甲学校的合作来做安尼的介绍的工作。这个100年的古迹交课程的这个结合。互囡仔呢会使学到咱较早古早时代，咱这个因的阿公阿嬷，伊生活的方式，阁如何保存咱这非常难得的这个古物。溪口国小表示，溪口的旧街仔到当阁看会到较早溪口的在地生活，带囡仔伫遮来行，为产业或者是建筑来入捌家己的故乡，毋但是保存在地记忆，嘛希望增加囡仔对故乡的认同。记者林慧婷，嘉义报道。